快手和河南卫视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英通万刘宇。我的家乡是安徽，然后我是安徽的宣城。那大家可能都知道，宣城的这个很有代表性的文化是宣纸，所以说我觉得宣纸也很值得被大家去知道它背后的故事。因为我之前也一直关注河南卫视的很多的节目，因为我觉得特别特别好看，特别的震撼，包括他们用了很多的传统文化的元素在不同的舞台当中呈现，所以这一次我自己能够上河南卫视，并且参与到这么精彩的传统文化的节目当中来，我就觉得特别开心和自豪。其实这个舞台是以龙鳞装为灵感，表达我自己对经典文化的这种致敬，然后当中我融入了中国舞的元素和古典舞的一些身韵在当中。自己在创作这个的时候，其实就想表达龙鳞装它经历了这么多年的一些特别值得被我们去学习的故事，想要融合在这个节目当中。对我来说最难的一个就是翻肩，上课第一件事就来压肩，但是我怎么样都打不开肩，老师就给我压，压完之后所有同学都是老师一压，嘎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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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响，到我这里不响，第二响还不响，第三响啪，老师整个人都是悬空了，然后把我压下去才响那么两下，所以你可以知道我的肩到底有多硬。因为到了年底了，我们有很多的工作 和舞台要去完成嘛，但是我最期待的就是想要上更大的舞台，然后去演我特别喜欢的作品。因为之前我看到很多朋友很喜欢我的国风舞台嘛，那我自己想要在年底的时候去更多的展示我国风上的舞蹈和唱跳。